以美灭共，只要美国别支持，停止支持经济、技术、军事啊，赢了。咱们就叫以美灭共赢了。第二，通过法律把共产党定为犯罪组织啊，把它列为全世界调查目标，然后把它的政治权力给它完全不合法化、非法化，这不就第二赢了吗？第三个就是以共灭共。到那个时候，美国、欧洲一定会出台政策，所有跟美国、欧洲合作的政府合作的，配合查清病毒的，配合查清楚共产党这些洗黑钱的，配合共产党在西方纯黑钱的，所有的中共官员包括企业家，你的财产全部都是大赦。